是一个懵懂的女孩，遇到爱不懂爱，冲过去。终于来了，现在花开只有一两成。橘子姐姐，9月2号，好，往前走哦。是谁那么大胆，敢带我来？想沙鸥来去天地，只为寻一个。但是真的，真的太骄傲了。生命已经打开，我要你总精彩。Believe me, I can fly. I'm singing in the sky. 你曾经对我说。还好，真的，因为这个除了香脚之外，其他很有力。这么美的地方，一定要来。只是今年开的不好。